今天穿这样红彤彤的，因为大年初一就是要穿红色，今天都还没有到新年，但是呢我们就决定提早去拍这个年味情人照，因为今年情人节就落在新年的期间嘛，那我们就提早把照片拍好了， after 打开刚蹦的时候都是有照片可以出，我们决定在天后宫那边就有新年气氛。我们已经到了 OK， 今天我们就是要来拍人像了嘛，所以我就带了这一台最新的 OPPO Reno 11 Pro， 这样它有一个 32MP 的这个单反机人像镜头，所以我们觉得拍人应该是最好看的，就选了它来这边拍了。我每个新年都来了，所以我关着眼睛也会走啊，我每一个过年都会来。真的呗，我们要走这边哦。我对天 Take two， 你收起啦。你看天后宫最出片的地方就是上面这个，我最喜欢在这边拍，然后这样子斜斜拍上去就是很美啊，因为它那个 building 五颜六色，靠着那个楼梯这样子拍过去。这个就是阿 Ken 今天穿的服装，这个去茶楼顶上捧茶的那一件嘞，嗨拍。上次我哎，你这个 pose 果然用了三年，去年我就是这个 pose。当当，人像拍摄 OPPO 手机永远可以放心了啦。首先呢，我是让 Hillary 帮忙抓拍的，女生拍女生啊。整个构图竟然有平时 Ken 用相机帮我拍照的感觉。我发现哦 ，Reno 11 Pro 一打开两倍 zoom 啊，它就会调动起那个人像镜头，它的成像相等于相机的47mm 焦段，很接近人像最佳的50mm 黄金焦段啊。就是这个 pose， 这个就是去年的那个一模一样的年初一的。哇，从这边呢就可以看到 OPPO Reno 11 Pro 它的那个光影处理功力。你看，每次都是我帮可能在拍照了，今天换一个女生的角度去拍，可能会有不一样的火花。这个就是你看啊，你这样子就有点驼背这样、嗯、啊，我就讲要直一点。啊，对对对 ，keep 住一个这个啊 ，keep 住啊。他是不是朝我蹲下来？屁股很卷呢、欸，很卷啊，怎么还要这个海平面？其实不是好看的。快点换嘞！换阿 Ken 拍的话，风格直接突变啊！果然男生就是喜欢把人拍大大。不过效果类我还是很喜欢的，尤其是那个虚化的能力，哇 ，surprise 到咯！一般上我们都认为主镜头拍才是清晰的嘛，但是 Reno 11 Pro 的两倍人像镜头也是不输下的哦。这两张如果我讲是相机拍的话，你们会信吗？因为哦，无论是人的肤色还是衣服的色彩和花纹，真的近乎完美啊！我也是回来放到电脑那边才发现的。这个 32MP 的单反机人像镜头真的不是 OPPO 自己讲自己爽吧、啊、它的色调还原真的是牛。我觉得可以来这个楼梯啊，我们做一个前一个后。说好的年味情人节当然是不能少男朋友啦。首先我想讲，拍到我很美，柔柔的阳光照在我头发上，微微发光的丸子头，但是人脸却精妙的提了一点光，即便是中午12点太阳顶头也不会拍到那个人脸黑黑这样。然后来一张搞笑一点的，整体样张照点基本肉眼看不到啊，色彩还原度也是非常高。这些其实都是因为 Reno 11 Pro 还有用那个 Sony MX709 感光元件，还有 RGBW 的像素排列，原来只要硬件够硬，人人都能拍大片。很美啊，哇，没有想到哦，哎，很好看哎，好像像新年歌哎，新年 MV。天后宫真的是一个好地方 ，OPPO 真的是一个好机。刚刚在小红书找到一个拍照攻略，就是手牵手然后回眸。喂，你转过去。既然这颗人像镜头的两倍这样厉害，叫你的男朋友背像镜头拍吧，好像合照了，又可以独自美丽。没啦，这种风格我想讲，很适合想合照但是又害羞的男生。这边给你们测试一下 ，Photo 模式下的两倍和 Portrait 模式下的两倍有什么不同。人像效果方面，无论是细节、美颜还是肤色，基本一模一样。唯一不一样的就是虚化的效果咯，这看个人喜欢呐、啊。但是我自己是喜欢 portrait 模式，拍完就可以直接 pose 了。最后阿 Ken 讲，看到这个楼梯的阳光正好，是给我拍一张。我是真的觉得 Reno 11 Pro 对于光影的处理很到位下，照片我瞬间不 flat 了哎，不觉得咩？就有 try 到咧，就是如果用 normal mode 下面的两倍，或者还是要用那个 portrait mode 下面的那个两倍会拍得比较好咧。因为 portrait mode 咧，它会有那种背景的景深效果，然后那景深是可以自己调的嘛。
所以你就可以调，不用太多，它整个出来就会很自然，然后你就会有那种前景后景的那种差距感，就真的很像单反拍出来的样子哦。因为你只有在调去 portrait mode 之后啊，你才会调动它这个32MP 的单反及人像镜头的。然后再加上 OPPO 自己本身的那个计算法，那个优化哦，它出来真的是 build edit 了，我觉得那个整个成品好像可以直接上。不用在自己修图的样子。那那那，一个女孩子嘞，消费也是重要到不能再重要了的。来看这一张，就已经可以看出 OPPO Reno 11 Pro 自拍 32MP 的功力了。这一个死亡低潮角度啊，还可以帮我们演到这样好看，我真服啊！口红的颜色很饱和，但是唇纹又不会被磨掉的哦。眉毛根根分明，连睫毛都是清清楚楚一条条的。换个侧脸看。Oh my god, look at 我的眼睛好深邃，连我自己画的卧蚕也都没有被糊掉，我只能讲 OPPO 的美颜永远不会让我失望。如果背景很多人怎么办？ It's OK, 自拍镜头也是可以调景深的哦， blur 掉路人和灯笼，连自拍照都有前后景门雷射美颜。反正呢 Reno 11 Pro 美颜都是可以调节的，一照到你的脸哦，就会开始侦测，然后自动帮你调好。比如他觉得我需要磨皮啊、瘦脸、大眼，就会微调哦。而不需要的小头啊、长短脸啊、发际线啊、太阳穴这些就不会动啊。但是有个小缺点，就是丸子头侦测不够完美耶，有时候会把我的丸子当成背景蒙掉了耶，景深调小一点，哎，就好像好一点。两个人的 selfie 也是色调很美啊，看的浓眉小眼加胡渣脸也是给它微调了，就不会太超过咯，也不会美颜到很像女生的那一种啊。而且背景虚化更能凸显我们搞怪的样子，但是照片挤咧，拍不完咧，看手臂都切掉了。 It's OK， 这一张有没有觉得很歪？后面直接是从左到右看到完。对了，只要把手机一打横排，就会自动变成 0.8 倍广角，就可以塞更多人或者是景哦。情侣们，开启你们的搞怪照吧。最后来测一下五倍zoom吧，这张呢是看站在二楼远远拍下来的，是不是有另外一番风味嘞？另外一个 feel 哦。那虽然五倍镜头不是主打，但是质感还是不错的，原图无调色，光影处理还是很好，甚至你可以拍这种被灯笼包围的大片感。用五倍拍景的话真的是很有电影感啊，整个景色好像一下子被拉前了。而且 Reno 11 Pro 的颜色还原真的很好看，红、蓝、黄、青、白全部都还原到很准确，就算一大堆灯笼聚在一起还是质感很好。五倍镜头好玩之处，把 KL Tower 变大了啦，后面的风景很清晰，前景也是美美的，连屋顶发光处都是很自然的光影。只能讲 Reno 11 Pro 这次哦真的进步很多咧。总结一下今天拍的照片呢，我觉得 OPPO Reno 11 Pro 它还是走着 Reno 的那个 style， 就是美颜原图直出没有问题，调色也很好。然后这次哦，因为它有这个加入了这个 32MP 的这个单反及人像镜头嘛，我觉得它拍出来的那个层次感是更加多的，然后那个纵深感也是会更好，整个照片看起来就是是好看的。这一台 OPPO Reno 11 Pro 的外形啊，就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，这个叫做珍珠白。然后你可以看到上面哦，它是有那种很特别的一块块的纹理，它灵感其实是来自于宝石。所以你们细心看，它在不同的光线下面会有不同的 bling。然后它的握持手感也是很好啦，它就是一台很轻薄的机，拿在手上没有负担。然后这珍珠白真的很漂亮。很适合女孩子或者是喜欢拍人像的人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我们接下来可能还对这台 OPPO Reno 11 Pro 做更多的测评，记得留守我的 channel， 下次再见，拜拜。